顶礼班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龙树，顶礼传承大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读书持愿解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继续学习，这个大圆满前行。大圆满前行这部论点呢，应该说是这个内容很丰富。那么我们学起来呢，是非常大的这个工程。作为我来讲呢，让圆满的这个传讲这部论点是，我想是应该在一生当中来讲是最重要的一件大事。对于你们来讲呢，也是我希望呢，大家都是要听书圆满啊。如果前面没有听好的话，那最好这个现在通过光盘呢、书本呢，就是来这个得书圆满。然后这个后面部分的话呢，我想只要大家有这个信心、有这个决心的话呢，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啊，应该没有问题的。所以希望呢，一部法。就是圆满是对一个人的终身的修法的缘起来讲，也有很大的这个作用。同时呢，我们在这里这个听书，这个教研的时候呢，大家一定要这个心要这个专注啊，就是心要专注，最好是以这个欢喜心和恭敬心，来这个认真倾听。如果实在是没有这样的这种这个心性的话呢，那么这个行为一定要这个如理如法。如果行为的不如法的话呢，那就是听书这个佛法是没有用的。佛陀在佛经里面也讲了，就是说这个不恭敬在无说法啊，就不恭敬的人呢不要说法。所以在这里面呢，已经就是讲了这个听法是自由的。你有恭敬心、有欢喜心，那你可以听的。如果你没有恭敬心呢，你就不准听啊，就不能这个说法啊。所以说呢，我们这个学院里面的这个道友呢，因为长期这个多年的闻思，大家的这个习惯啊、心气啊，就行为都很如法，就是。但是我也发现，就是极个别的一些城市里面的人，他们呢有时候是在这个听法的过程当中呢，行为都不太这个如法啊，就是行为不太如法，要么那个什么那个就没有出现什么事情，顺便这个出去啊，上卫生间呐，或者是打电话啊，或者是接信息啊。或者是就是吃东西啊，在这个听法的时候呢，最多实在是有点口渴的话，喝一点水就是可以，但是最好也在这个听法的过程当中，还是要这个值得注意。那么除此之外的一切的这个一些实践的行为呢，应该放下来。我是这样想的。实践人虽然在城市里面这个生活的话很忙。就很有很多的这个繁琐，但是我们讲一堂课就是最多是1个小时，在1个小时当中就是不能关机，不能那个心静下来的话呢，那这个人到底做成什么样的这个事业那只是这个学法呢，就是已经成了心想而已。所以以后呢，不管是听什么这个课呢，一定要把这一堂课是要如理如法的听，不要就是摆一个这个心思，今天来明天不来啊，就是想或者是这个是一节课当中就是前半节课来，就是后半节课不来，就是这种现象是对因果不重视的一种态度啊。希望呢以后就是一定要听法要这个如理如法的。我们现在的很多行为呢，逐渐就是改正过来。我觉得大多数人很不错的。以前呢，到城市里面去给别人讲课的时候呢，很多人的行为特别悲观，就看起来就是心里很悲伤的那样的。但是现在呢，因为通过这个网络和光盘的一些这个力量吧，很多人对基本的这个文法的维义和行为呢，就是都已经如法了，但是还存在一些小的问题。那么这些呢，也是极少数人的一个这个文法的这个有些过程当中的这个，有些是可能不了解这个导致的，有些呢就是虽然以前已经这个了解过，但是中间已经忘了。就是有些呢中间产生一些可能烦恼，就是一个方面的因缘所导致的。不管怎么样呢，我们这个文法一定要这个如理如法就是要这个如理如法。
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是讲学习的是，就是这个前行当中的这个业因果里面呢，就是讲那个果果当中呢，就是前面已经讲了这个一树果和等流果已经这个讲完了就十不三业当中的这个讲这两个果已经讲完了。那么今天是讲那个应该是第三个果增上果就是增上果。那么增上果呢实际上是不管是做善业做恶业，尤其在这里讲做恶业吧，就是做恶业的话呢，造恶业的人呢，将来在他的这个周围的环境当中呢，就是成熟这个业果就成熟。当然，他这里并不是说是这个业呢，就是一定是在这个地水火风上面成熟，不是这个意思。那么这个人的这个业力呢，就是对这个环境呢，就是产生一定的这种作用比如说我们世间人呢犯了这个法以后的话呢，那么就是犯法的这一群人的话，他们的这种罪业呢，就是形成了这个监狱，可以这么说这个监狱的话呢，监狱里面所关着的100-200个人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一群人呢，就是他们的这个恶业呢，就是外境呢，就是变成了这么一个环境，并不是说是因为我今天杀人，就是那么这个杀人的罪业呢，就成熟于外境的这个监狱上就在监狱的这个什么围墙它的这个整个这个房屋不是在这个意思，这是对我的这个相续呢，跟这个环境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关系，就这个一定要大家都要知道，就是这个乘一阿含经里面吧，乘一阿含经里面也是讲的，就是说是有这个十恶之本外无衰耗就是有十恶之本外无衰耗何况内法，就是因为我们做了这个十种不善业的话呢，那么这个外面的这个物质也好，外面的这个环境呢，就是出现一些这个衰败或者是耗尽的这种状况状况。那么即使外境的是变成了这样的这种这个形象的话呢，就是那内心的一些比如说我们这个心的力量，包括我们这个身体的一些就是这个产生疾病这些都是更不用这个说了就更不用说了。因此一般来讲，一个众生的这种共业呢，就是外境呢，就是变成了另一种世界另一种世界。好像我们讲那个居士论的时候，也是刚开始什么这个先有情如色界，就是这样的一个时候也就是首先呢，我们的整个这个世界的这个有情的话呢，就像是色界天一样的，就是什么这个自然庄稼，就是什么都是样样齐全的。但后来因为我们贪着那个地位就是贪着一些世间的财富这个时候呢，中间的心慢慢就坏了，慢慢变坏了。变坏了以后呢，外境的这个自然的一些这个条件也是逐渐就是恶了就是这是一种这个互相相应对应的一种作用。比如说一个人的心呢，就是产生一种很大的这个痛苦那么在他的这个境界当中的话呢，怎么说就是这个外境也是变成了特别的这个出恶就变成特别的这个出恶，这也是一种这个自然的规律就是自然的规律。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是讲这个增上功呢，就是主要讲的是这个成熟在这个外境上的报应，就是外境上这个一定要知道，并不是地水火风上面，但是跟外境有关的这个人呢，就是其实是怎么说就是我刚才举的例子应该是适合的，就是跟我的这个业力跟这个外境呢，就产生一种这样的这个相应关系。那么这里呢，就是说这个造杀业的人转生在环境不优美，还有呢就是或者就是转生在深谷仙地等等威胁生命的地方就是一个是环境不优美，就是特别肮脏的地方，或者说是一些深谷悬崖，而且这个路途也是极其危险的，就始终都是对你的生命呢，就是有着这个威胁的就特别危险的一些这个地带，就是转生到这样的这个地方。然而造不逾矩的恶业的话呢，那么转生着庄稼这个长期照树这个什么这个霜冰什么这个霜冻冰雹等这个习气就是这个习气，还有树木不结果实，饥饿时发生的地方，
这是不允许。不允许的话呢，我看就是现在有一些地方的话呢，就经常出现一些这个要么就干旱呐，或者是这个下冰雹啊。就前一段时间，因为有一些学生读书的这个事情，我就跟一些农民就是交往的过程当中，就是有一个农民说是他们那一个地方的话呢，不知道什么原因，就是每一年的那个庄稼最成熟的时候呢，就是出现来一个冰雹，就是好多年的事，就是基本上就是没有收到粮食，就是每年都是会出现这个冰雹，就是所以有时候中省的这一群人的这个工业会这个先前这样的就是这个确实这方面的这个因缘呢，我们一定要要向导。为什么有些人呢这比如说现在这个汉地有钱的人呢，就是全部都住在这个别墅区那这个环境也是那么好，就是这里的各方面的条件也是如实的优越。为什么呢？就是这一群人的这个工业这个先前的。那么有一些尤其是这个乡村有些这个农民那他们的话呢，始终都是住在一些这个破的这个小的这个土房里面还周围环境的话呢也如实的肮脏，还有呢各方面的这个条件因缘也是特别的就是不成熟。那这是什么原因呢？这就是这一群人呢，就是他以前造的这些恶业，就是他们的这个工业呢，就这个先前的就是工业这个先前的。所以这个因果关系呢，我都是经常就是到了一个好的这个环境的时候这些人以前就是确实就是做了这个13业就造了这个13业，就如是快乐，值得随喜，就是自然而然就是心里想起这样。然后有时候我们在这个就是看到一些特别就是不好的一些这个环境在这个时候自然而然有这个想起了，就是这一群众生他们就是塑造的这个工业这个成熟的应该这样来理解。还有这个邪淫之人呢，就是所居住的地方都是这个出其训天的这种丰康，或者呢就是污秽不堪的淤泥等等，就是令人恶心的地方就是他们都是就处于一些现在一些这个豪华的一些特别繁华这个城市附近的话呢，也有一些偏僻的地方的一些这个农民就是他们都是经常就是处于一些特别不卫生的一些环境当中这也是他们的这个工业先前。以前他做这个邪淫的这个工业先前，就是也没有办法的。甚至我们怎么说就是在一个地方的话呢，可能有些人呢，就是他这个所居住的这个不管是园子也好，房屋也好，就是都很舒服的。有些人呢，为什么偏偏的是就是要在那个就是厕所旁边就是这个就房子各方面都是很不卫生。就原因是什么呢？这个肯定跟他的这个前世有一定的这个关系就这是我们经常在一些这个场合当中呢看到有些人的这个环境就是还有这个口所妄语口所妄语呢会转生到财务这个浮动不定的环境当中，并且心里也是经常慌慌张张的，也总是这个遇到了一些令人这个心惊肉跳的会员这是这个所妄语。所妄语的话呢，就是他没有一个就是比较这个固定的环境就现在人们经常说是他的这个生活呢就是不稳定，就是经常比如说有些得到的这个工资就是他的这个整个生活就没办法保障，就是今天在这里打工，明天在那里打工，就是所以这个环境呢，就是对他带来很多的不方便，但是也没办法的，就是他自己也觉得是没有什么这个安全感，就是经常心里的是一种这个慌慌张张的，就特别害怕，尤其是你所这个转身的地方的话，那就是给你带来就是始终都是有一种心理就是不平衡，就是不这个安全的感觉这也是对你的这个前世的这种业力呢有关系的。造离间语造离间恶语的话呢，那么会转生到轩辕渡别，还有这个深渊下谷的这个等等，就是难以行走的地方我都经常就是在这个藏地有时候去的时候就看见就是下面都是河水，上面都是悬崖，然后中间有一条路，就那走路也是很困难的，行车也是很困难的。那么居住在那里的人民的话呢，就只是往上看的话，就是只看得到天空，就往下看呢，就是下面的是就只是看到这个河水，除此之外就是什么这个
都没有，就是连踢碎的时候还就看起来很危险的样的，就是但是他们自己呢就是也不感觉到，就认为是就是我们这里是就一辈子活在这里还是可以的。实际上我们比较怎么说啊，就是在见过一些其他地方的人的话呢就这里的人们真的很可怜很危险，就是有这种感觉有这种这个感觉。还有呢就是口出恶语的这种人呢，专生在这个乱世堆积荆棘丛生的地方等等，世人心神不宁的地方。这个说恶语的话呢，就是这个山就是到处都是岩石，就是没有一个真实的这个绿化就是看见一些拉萨那一带的话，那就是有些山确实也是这样的。虽然拉萨的这个博达拉宫也好，桑叶也好，很多那个圣地呢，就是我们都是就值得这个非常向往的。但是在那里就是尤其是到这个阿里还有那个到萨迦附近的有些地方的话呢，好多这个特别的这种怎么说就是看起来那个这个山也是全是这个光秃秃的就好像在那里只是寸草不长就有很多这个山呢，就是不像跟那个其他地方的一些这个绿化的特别好的那种就是森林就是这些什么都没有，就是所以也有经常就是到了那里以后也感觉得到，就是这里的这个人们还是有一些不公的这个业力，就是所干扰，就是自然而然也会想起来就是这些业果。还有以其余恶业所干扰的，将来转生在这个地方尽管是这个心情务农，但到头来的时候确实颗粒不数。还有呢季节都是反复无常，而且动荡不安就有些地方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虽然就是这些农民这些农村里面的人就是辛辛苦苦的干了这个1年，但是到头来的时候也是这个颗粒不数。就那天我就是碰到了一个这个农民，我问你们当地的这个庄稼状况是怎么样的？他说我们很辛苦，就是1年当中的话，那就是确实是付出的特别特别多的，但是呢就是真的这个冬天就是冬天把这个所有的我们田地里面的这个庄稼全部就是大股就是那个完了以后的话，那基本上我们一家人的这个生活呢，就是让这个所谓的生活只是粮食能吃的够而已，就是除此之外什么就是连那个粮食里面卖一点都是没办法的，就是所以一年当中就是特别特别的这个辛苦就有些农民的话呢，真的这也是他们的这个工业这个先前的。我们都知道有些可能居士有些出家人的话呢，可能以前就是没有当过这个牧民和农民。如果你遇到了一些牧民和农民，就包括他的这个生活他的这个气色还有他的一些整个这个居住的地方他每天所干的活在这些方面详细分析的话呢，众生的业力的确是不同的。一方面是自己的可能这个智慧能力就是也有一定的差别，但另一方面他所转生的地方这个环境对它还是有一定的控制，这个控制呢，就是应该我们要就是归宿到这个前世的因缘就前世因缘。所以我们现在在座的人呢，不能特别的这个放荡，就是一定要自己就是对这个三法要有这个信心否则的话呢就是以后我们对自己一点不关心的人，有头脑的人不会吧？就应该不会的。如果这样的话呢，那我以后生生世世就是转生一些特别就是这些出恶的地方或者肮脏的地方的话呢，那我觉得没有这样的这个必要。以贪心干扰呢，就是将来生出就是庄稼也是荒芜的，地势呢恶劣的，痛苦也是层出不穷的就这是贪心干扰的，就是这个到处的，就像一些非洲的一些地方一样的，就是包括就是他们的这个家庭就是孩子就是一看到就是基本上这个身上穿的衣服也是没有，就而且他这个地里面的这个种的庄稼的话，那基本上都是不生长就不生长，就是也有这样的，就各种各样的一些疾病还有那个时候就是很多战争就是各种各样的危险也是在那些特别偏僻的地方都会这个出现的。然而以海星就是以海星所导致的是什么呢？会转生到就是多灾多难的地方，就像以前阿富汗还有一些这个经常就是出现一些这个像伊朗伊拉克就这些的话呢，我们也经常就是通过各种不同的媒体和新闻当中也看出来，就是要么这里就是出现饥荒，要么这里出现这个战争，就是不是一次两次，就是每年都是就是不断的频频这个发生，就是还有一些间呢就是恶业就转生于物质现少，无依无靠，孤独
敏感的地方啊，就是那么这个以前就是一些件特别严重的话，它所转生的地方呢什么这个水果也没有，蔬菜也没有，交通也不方便，就是什么都我们在现在的这个时间的有些地方偏僻地方的话呢，的确是这个水果也是在很远的地方要这个就是那每一斤水果的话，那要多少钱，就是特别痛苦的甚至以前卖一些什么这个包括一些水的资源啊、矿产资源啊，什么这个生存来源方面什么都没有，在那些地方呢有经济树啊，有这个毒药啊，什么不好的这些对人生就是没有这个利益的各方面的因缘呢，就是自然而然这个具足啊，就这种地方呢，现在也是特别多的。那些地方的人呢，就看见一个水果的时候，好像就是遇到这个如意宝一样的，就是大家都是就拼命的记着，这样是有的。现在可能稍微好一点，以前像那个东北那边的话呢，我听说是就是基本上很多这个水果都是没有的，就是从南方来嘛，他们特别这个羡慕一些这个南方人，就是因为南方人的话呢，很多这个生活的一些资源丰富呢。就是这种资源呢，就比较这个丰富的，所以说这些呢，应该说是就是我们这个十种不三业啊。就十种不三业的话呢，还有很多的这个过报，就是甚至我们现在呢就是包括有些人呢就是听法的时候呢，就是对这个法义就是不感兴趣呢。我看到那个大寂经呢，就是大寂经是佛陀这个成道16年以后呢所选所的如波罗蜜多和空性为主的一个法要，就是特别好的经典。那么这个经典里面也说了，就是说是早不十三业，少复无供养。这个十不三业，少复无供养什么这个法为无纯合，心法性也报就是这个法为什么这个法为不纯合，心法性也报造了十不三业的这些人的话呢，那么就是他经常就是没有福报就是得不到任何的别人的不适合这个供养就不适合供养。还有呢，尤其是你这个听到这个佛法以后呢，对这个法位呢，就是一点就是感受都没有比如说一个法师，一个上师，或者是你看一个法本呢，就根本就是它的味道就感受不到感受不到。还有你在这个修法心法的过程当中，这个心的力量极其薄弱这也是以前造的这个十不三业的这种过报。为什么我们有些人呢？我前天看到，我就想起来这个事情。我看到有些道友就是这个背诵里面，就是这个里面也可以背，那个论当中也是可以背，还有笔考里面也可以参加讲考里面也是可以参加那么而且这样的时候呢并不是光是口头上这样的，就是确实这个法呢，就是已经融入自己的心，就完全是已经自己就感受到这个法的味道，那这是什么呢？这就是就不用这个问谁，就是应该是以前是行持13法的这个果报我们几个别人呢，就是可能心里很羡慕很想，但是一会儿一歇间就是覆盖了，不行了；一会儿身体不行了，一会儿呢就是心情不好就各方面的心情不好的时候呢，就是外面的这个世界都就变了，就是不好了就然后这个时候呢，就是跟这个道友也甚诚很心，那个道友也是这个甚诚很心。我原来不是说过吧，我在那个好像接近10年前吧就是在那个南方一个地方看病，就是看病的时候呢，有一个这个护士，就是他天天的事就是不高兴，就是天天不高兴。然后有一个护士长呢，就是他说就是他不高兴呢，就是有原因的，就是有些人没有给他打电话但我说就别人没有给他打电话，为什么是他天天对我这么生气？每天给我打针的时候，就是他把那个打针他那个怎么说就是那个这个行为就是行为是特别的这个让人这个难受的。他的这种这个气呢，就是全部是这个杀到我的这个身上，而且打针的时候退的，就是基本上可能几秒钟都不用，杀一声就很难受，就是也很害怕，但是也没办法，就是有时候我现在也是想起来他的面孔都有点害怕，但是也没办法。所以
在他的这种境界当中，我都经常这个想啊，确实是这个世界呢，就是好像就变得很这个阴暗的，就变得很阴暗的。所以我们就刚才讲的这个增上过啊，就是其实增上过呢，一个人的心理跟这个外境呢，确实有很大的这个作用啊。就比如说你这个心情快乐，就是心理心智失散的话呢，就整个环境呢就变成这个优美，就是如何啊？如果你心里就是不快乐或者是一种痛苦的话呢，即使你就是在这个天堂当中，也是外面都是很错愕的啊，就外面都是很不美的这个环境。那么这就是讲的什么呢？就是讲的是那个适用啊，就是这个增上果。其实增上果呢，现在的我们这个人们来讲呢，就是经常这个十不三业造的特别严重，十不三业造的很严重的话呢，会这个频频的这个发生各种灾难。虽然现在有些专家和科学家，他们认为呢，这个现在这个地球现在这个地球的话呢，就是他们认为是什么这个火药气，就是肯定会出现各种这个灾难。但是这个是他们对这个佛教的教理不懂的原因而造成的。实际上人们天天的是杀盗淫妄天天的是造这个恶业的话呢，那就没办法这个成熟的这个自然灾害呢，自然而然会这个出现的。就一会儿就是地震来了，一会儿就是旱灾。你看就是这几年的话呢，就是什么这个5大省的大旱然后这个智利的地震海底的地震玉树的地震汶川的地震然后一会儿就是洪水一会儿是这个着火了，就矿场就是那什么那个倒了，那这些都是全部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人们天天的是杀生，天天的是造这个不三业，这种因缘呢，就是自然而然的，就是涉及到这个外境了。以前那个美国前副总统那个戈尔他的前几年已经得到了就是这个诺贝尔的这个和平奖。他在有一个叫做呢，就是不愿面对的这个真相，就是有这么一本书。他这个书呢，里面都是讲的，就是现在人们呢，就是造的这个坏事就是太多了，就是对肆无忌惮的破坏环境。他的观点是这样的，但是这个呢，不涉及到什么这个政治和其他的这个就是其他的这个议题，一定要牵涉到就是人们的这种这个道德，还有呢就是心理这个环保的这个议题就他认为呢，就是我们的这个道德和我们的这个心理呢，就是对这个环境保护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关系，就是其实他是只能就是说到一部分，并没有这个真正的这个深入。如果我们全世界的人们呢，就是行持这个善法就是做很多这个善事的话呢，我想呢就是很多的这个包括就是在这个世界上的各种各样的这个灾难呢，就是应该是就是有办法就是这个拯救有办法呢就是可以这个挽回。但是呢世界上的人们呢就像是疯狂般的就是造这个十不三业。所以这个十不三业呢，对于我们每一个这个出家人当然是不用说了，就是对于这个在家人来讲，这个十不三业的教育就是确实要制止十不三业的这个教育很重要的就是有一次的时候，我跟那个一些这个大学和一些中学的一些学生和老师给他们特别的这个倡导，就是你们作为这个知识分子的话呢，一定要懂到这是十不三业的这个危害，造了这个13业的这种这个功德连这个都不懂的话呢，那你就成为一个知识分子，成为一个老师，或者是成为一个真正的一些善良的人的话，那就根本就是没办法谈的。所以现在我们最关键的很多学校里面呢，如果有一个这个13业道经呢就是像这些业道经呢要进行这个教育的话呢，我觉得是很好的。以前有些法师也是强调过这种这个教育的方法虽然那个汉地的13业道经我也看了，就是里面的就是对这个13的就是每一个都不是这样的特别的亲切，主要是他造了这个业，就陈述什么样的善报恶报，就这方面就是这样的，就是那个经呢也叫做是什么这个海龙王这个清文经吧，就是是这个汉地有1-2个版本，但是这个内容也不多，就是只有1卷，应该就是好好的这个学习。与它相似的一些这个13业、十不三业，一定要在各个学校里面和各个家庭当中呢，要懂到这样的。我的前一段时间就是专门给那些学生和老师，就是一个一个的考试，以后希望呢就是
这个学生应该要动到这个。你是大学毕业，就是连十不三也的字，就是如果说不清楚，十不三也的你理解的是没有的话，那就是变成一个善良的人是不可能的。就是所以希望就是大家一定要把这个最关键的这些教育呢，就是不能这个放弃啊。下面讲的是那个十不三也的这个适用国。其实适用国呢，它是在这个大乘阿毗达摩也好，这个小乘阿毗达摩里面都讲的是事实指的是事物，用呢就是公用的意思。比如说一个这个师傅呢，就是他是一个商人或者农民，或者说是他是一个这个做工人的话呢，每个人他自己通过他的这个技术，他的这个能力呢，做一些这个事情啊，就农民呢就是做这个耕耘当这个做农务啊，而那个工匠的话呢，就是他做这个，如果是木匠的话呢，就是他做什么这个木具还有如果是商人的话呢，就是他就是这个行测这个商业，那么他通过他的行为呢做出了这件事情。其实适用国呢也是这样的，一个人就是做不善业的话呢，那么就比如说我杀生者呢就是我的行为，我的身口意因缘聚合以后呢，杀害了就是别的众生，最后的话呢，那么就是断了他的命根以后呢，陈述一个过报，这个过报呢其实是我做的啊，就像是这个就是什么这个陶瓷呢，就是做这个陶器一样的啊，就是从这个概念来可以讲。那么我们这个谦信里面呢，不单是就是师父做的这件事情，而且呢所做的这个善业或者恶业的话呢，如果你没有进行这个中断呢，就是它的这个增长率啊，就是非常高的。啊，比如说我们这个钱存到银行里面，可能就是1年，或者3年，或者5年，或者10年的话呢，那么就是你存的时间越长，你的利息越高。那么我们造的恶业的话呢，你短期当中就是对治忏悔呢，就是成熟的业果不高。如果你时间就越长呢，就是成熟的这个业啊，就是越是就是不可思议的，就大概是这个意思。所谓的适用国，就是指的造任何恶业都有这个将余热俱增。世世代代辗转延续，漫漫无边的痛苦啊！就世世代代当中呢，一个业的，那就是转生到这个无量无边的这种痛苦啊！就是以前那个世尊的这个白衣经里面，就是一个人啊，就是一个人有一个居士，就是他跟那个就僧众们就是说是你们天天都是坐在这个什么这个经堂里面，就是像钵子一样的，我来天天你们供养做供养如何，就是说恶语的话呢，后来他500世当中都是成为这个钵子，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业呢，就是它逐渐没有这个对峙的话，那就是它增长率特别高，就是也可以这么讲吧。恶业越来越向上增长，以此终将漂泊在漫漫无际的轮回当中啊，就是一直呢，就是在造一个恶业的话，那就是最后就是成熟的果报是不可思议，就是这也是主要是这个增上果就适用过啊，就适用过。那么这以上是已经介绍了就是十不三业啊，就希望呢我们就是在座的人呢，就首先一定要动到十不三业，然后呢一个一个的自己的尽量的就是不要造这些十不三业，不然的话呢果报是肯定会成熟的。就像我们吃度的话，那就是那这个果一定就是迟早也会这个成熟一样。下面就是讲的是因行之三业，总之我们了知十不三业的过患之后，心中立下坚定誓言，认真的疏持严禁恶行戒啊，就是要动到了层面的话，就一定要就是严禁就是疏持恶行戒啊，就是严禁啊，就严禁恶行戒。也就是说呢，就是十不三业啊，就十不三业就是不是刚才那个就是不造这个十不三业的话呢，就是成了这个十种三业，也就是说指的不杀啊，不打啊，还有呢就是不邪淫啊，就是不说妄语，不说粗语，不说绮语，不说这个逆见语，然后呢就是不贪不害不邪见，就是有3种这个性，就是这几个呢就是叫做是十不三业。一般来说，数字13业的戒啊，不需要在上师或者是请教师面前立誓，只要自己心里面默默的想，我从今以后永远不再杀生，或者呢就是说这个我从今以后永远呢就是不屠刀啊，永远呢就是不邪淫，永远呢就是不说妄语、逆见语、粗语、绮语，还有呢就是不生就是贪心、害心、邪见，就是这样的这种这个自己就是在任何一个地方，你可以呢13业是你自己的可以疏持就不一定要非要就是上师拿你这个数就不一定是这样的。
那么或者如果你这个长期的这样的这个吃素的能力没有的话呢，或者是我在某一个事当中啊，在某一个地方呢，就是绝对不会杀生，也这样就是属这个就是就是地方和时间有这个限制的，或者呢说我不杀某这个众生呢，我不杀老虎，我不杀那个恐龙，我不杀那个鲸鱼，我不杀那个什么这个国家总统，就是我不杀这个联合国秘书长，就是这样啊，就是我自己就发这样的愿也是应该有这个功德的啊，就是就因为你就不杀，就是这个是别人也是说是不会就是说你这我不杀是那这样这个发愿的话呢就也是很好，就是你对这个比如说关系不太好的，就这样的话呢，你就当着他的面说我不杀你。我发誓不杀你。一边吵架一边就是给他这样发愿。他可能觉得是不是要杀你，就是他更生气。或者就这就是善意啊，这就是善意，就真的这个功德很大的。以前有些上师呢，在藏地就开发会的时候呢，经常要求他们，有些是特别比如说天天杀生的一些屠夫啊，这样的话呢，那他比如说天天杀牦牛的话呢，让他发愿呢，就不杀那个就是雪山的狮子啊，或者不杀呢就是恐龙啊，不杀这个什么什么，就是他根本牵涉不到的一些这个众生。那这样的话呢，从这个角度来讲，有一个决心，就是也有功德。比如说实在是我这个出国的机会没有的话呢，那我不杀那个美国的众生，就是然后就这样也可以。当然，如果能在上师和善知识或者佛像、佛经、佛塔等三宝所依面前进行承诺发誓，那么他的功德呢，就是更会这个显著的啊。如果因缘具足的话呢，就是在这个上师面前，藏地这种行为，现在汉地也是很不错的啊。很多人呢，就是说是就遇到一个上师的时候，在上师面前就是发誓的话呢，一方面自己也是对这个上师的一种恭敬心和发供养，另一方面呢，上师这样通过这个加持以后就确实是有时候也是不可思议的，就是一种佛法的这个力量是不可思议的。前一段时间就是我遇到一个戒毒的，以前就是他那个毒瘾特别的厉害的，就是然后就他那种这个瘾发作的时候呢，不管是任何一个人在任何一个地方、任何一个场所当中，他只要不吸毒的话，那就是马上昏厥在地。但后来呢，就是依靠种种的因缘，就是到了学院以后呢，就戒毒了。戒毒以后呢，就大概是半年来，就是连一刹那的这种心得是没有的。他自己觉得也是真的，这个有时候佛法的这种力量就是不可思议的就觉得是佛法的这个力量是就是不可思议的。我想是就以前的一些不好的这个行为呢，最好是一些在上师面前，比如说以前就是特别就是这个爱杀生的爱说妄语的就是各种一些恶性的这些人呢就是在这一个上师那里爱这个喝酒的、抽烟的。很多这些恶事呢，在一些上师那里就是应该这个戒掉就戒掉以后的话呢就这个功德是更为这个殊胜的就是这个功德呢就是非常大的，所以说。他这里呢，就是说，如果这个上师就是这些面前做的话，那就是当然是更好的。然而，仅仅是这样平平淡淡的，就是想我不杀生，就是还不足够的你自己一个人想就是我不杀生吧，我不做吧，就这样肯定不行的。必须要在心里面立下这样坚定的这个誓言，无论是这样，我从现在以后绝不杀，绝不造恶业。如果有上师在的话，那在上师面前要说，就是这个一般来讲那个要说很重要的。原来有一个人本来他自己心里面想那个就是不杀生，但他特别爱喝酒，就是然后呢然后在上师面前，在法王面前就是他说我这个不喝酒，然后他就害怕就是这个说出来，就是结果他说错了，就是他本来想是说不杀生就是喝酒，然后呢到上师那里说我不喝酒然后上师说好，就给他就是做这个架子，我说错了，不是，所以有时候那个在这个一些上师面前就是这样戒
就是自己以前最不好的一些行为呢戒掉，就是这个很重要。其实这个功德确实很大的。你光是心里面就是什么事情的，比如说这个不杀生啊，不屠刀啊，就是光是心里面稍微想一下而已，这样不行的，应该立下誓言。如果上师具足在上师面前，上师不具足，最好是你在佛像面前，在佛迹面前，或者你到一个寺院里面去的时候呢，你就自己就是发誓愿。藏地有这样的很好的一个习惯。比如说你要建一个上师，你要朝拜一个寺院的话呢，你一定要发一个誓啊！我念10万遍这个什么金刚萨埵心咒，我要做什么？你到这个拉萨去，到什么什么地方去的话，那就应该这样的。但我看其他有些人的话呢，不是这样的。我到布达拉宫非要就啪就是照个相，然后就回来了。包括佛教徒也是这样的。那你来了以后就拉一个照片回来，这也不是什么很重要的事情，应该是自己要去。比如说我们学院里面来了很多新的这个居士就是来了以后的话呢，就是在这里拍几个照片，就是回去了，就是念10万遍的那种什么心咒的这种誓言也没有。然后我就以后不能介入的话，那我就不点洒，就是哪怕是一件3事，你在这个殊胜的对境面前发誓呢，我觉得是很有必要的。有一次我们跟一些老师和学生，就是跟他们的时候，就完了以后的话，那每个学生和每个老师都是这个发誓愿就是讲完课以后的话呢，他们每个都誓愿不同程度的，就是说有些这个说不杀生，有些呢就是说这个不妄语，反正每个人呢就是根据自己的这种根基来都发了这种誓。一般出家人的话呢，基本上这些都是已经但是作为在家的话呢，就是全部不能做，这是其中一两个，就是这样呢，就是也有很大的这个功德。因为我们的所有的这些这个功德呢，就是做了这个13业以后呢，就是才这个成就的。好像是在那个《华严经》里面讲的吧，就是什么这个人中虽已得殊胜，来者定天参定印就来者定天参定乐，独觉声闻什么这个佛成道，皆以13而成就吧，就皆以13而成就就意思是说是我们人中这个随意的这些快乐的这个投生也好，还有呢就是色界和无色界，就是来自这个就参天的所有的这些这个快乐，再加上呢就是实践当中的出世间的独觉声闻佛陀的这些这个道的功德，这些的根本的来源是什么呢？就是心持这个十善就是心持十善。心持十善是最基本的一个做人的这个行为做人的一个行为。从现在的话来讲呢对这个社会对这个家庭呢，就是确实有非常大的这个帮助。就是所以说我们心持这个13法呢，就是要有这个这种决心叫决心。如果在家人当实在是不能彻度彻尾永久性的杜绝杀业等这种十不三业，那么呢也可以发誓在1年当中的一个就是1月份或者4月份就是不杀生，就他这里只是代表就是发杀生节，其他的十不三业当中的任何一个都可以这么说如果你永远就是实在没办法受戒的话呢，那1年就是能不能，或者是3年能不能？就是如果这个也不行的话呢，那么1年当中呢，比较特殊的就是释迦牟尼佛的就是这个身边月就身边月不杀生。然后呢，就是4月份是释迦牟尼佛成道和涅槃的这个殊胜萨嘎月，就是在那个时候呢，就是不造恶业就不造恶业。或者呢，就是6月份是释迦牟尼佛转法轮日，就是在那一个月当中呢，就是不造业。或者是9月份是释迦牟尼佛这个降天就是天降日，天降的这一个月，就这一个月当中呢就这是我们很多地方是有就这一个月是这个身边月，就是我就要么这个就尽量这个放生就尽量不做恶事就这样的，在这个1年的这个几个月当中。或者呢，每一个月当中的就是15日30号，还有那个初1025还有这个27初8，就是等等，就是这些特殊的这个节日这些特殊的节日呢，也是有关佛经和论点里面就是都讲的，就是功德特别大。这是我看汉地也是经常这个什么4月初8、初10这些方面，就是经常这个心持善法就是数八关在即就是等等都可以，就是都不做杀生。此外呢，就是你是在1年或者1个月或者1日期间不杀生，也是有数也非浅，并且有很大的这个功德就是长期的这样的数这个居士节、出家节的功德是不用说了，就是非常大的就非常大的。
即使你那个出家的，或者是你这个心持是个善法呢，就是最终这个生邪见破戒就是等等，但是暂时呢，你书持这样的这个善法呢，就是也有很多功德最近我看那个藏文的大涅槃经藏文的涅槃经是不太全，但是呢，我在看里面呢，就是讲的那个好像是哪一个弟子问这个佛陀啊，就是问佛陀如果这个你早知道是三星比丘呢，就是已经就是对这个佛陀生邪见，而且呢，就是他就是明明堕入这个地狱。那如果这样的话呢，那你为什么就是先就是让他开许这个出家就是开许这个出家？然后佛陀呢就是回答说就是说是因为这个三星比丘，如果他当时没有开许出家的话呢，他变成在家人，变成一个恶王，而且呢就是他的力量也是很强大的，他毁坏佛法，这样呢就是堕入这个恶趣的时间是更长的。虽然我知道是他最后这个生邪见就是对佛教有一定的破坏，但是呢，他因为刚开始这个出家的这个原因呢，他当时的这个造恶业的这个恶业呢，就是造恶业的这个因缘呢，已经就没有了，就是就他当时破坏佛教的这个因缘就是已经断了。所以有些人呢可能说是既然他是已经这个最后生邪见破戒的话，那早一点不出家好就是其实这种说法是不对的。哪怕是一天出家，一天赎个戒的话呢，他这个功德呢就是肯定是有的就是这个是肯定有的。所以我们那个要就是动到就是短暂的这个书记就这些功德也是非常大的。他这里讲了一个就根本所一切有部这个毗拉耶的毗格式里面呢，就是有一个公案这个公案呢是这样的，就是汉地也是有，我们藏地的这个公案呢就基本上是这个相同的，意思是有一个就长者之子呢，就是他到一个地方去，到了这个黄昏的时候呢，他来到了一个天宫面前，然后这里呢就是有一个天人，旁边有那个4个天女就是4个天女呢，就是对他进行这个诚实供养，享受就是美满快乐的这个生活。然后在这个时候呢，那个这个人呢，就是有点这个可干，就是然后天人问，就是你这个要不要这个水就是要不要这个沐浴，就是后来他答应了，然后呢就是在这个天宫里面就是进行这个沐浴，他们呢就整个这个一晚上的话呢，就是享受就是快乐的这个生活。一到这个天亮太阳这个出现的时候呢那么就是刚才这4位美女的话呢，就全部变成了黑色的恶垢，然后呢就是在燃烧的这个铁地上呢，就是刚才这位这个天子呢，就是干出各种各样的这个造势就是就是什么这个单词等等，就是这样的这个痛苦。然后呢就是他最后就是他最后呢，就是到了这个下午的，到了这个晚上的时候呢，又恢复就是原来的这个天人的这个生活就天人的这个生活。那么这个时候呢就刚才那一个长子之子呢，就是问这个天人就是这是什么这个因缘果报的？他说呢就是我对你说，你们这个站不住的人呢，就是这个就邪见比较重，就是你不一定相信，就是我不告诉你。后来他说我亲眼看见的，又这么不相信呢？就是然后呢这个天子呢，就是对他就是说了一个关于这个医院方面的一个寄送这个寄送的大概内容是应该是这样吧，就是说是这个昔日白日顺他命就是昔日白日顺他命，夜则刺激清修心。就是夜晚的夜，就是夜着什么这个刺激清修心，一次因缘生此种金属如此善恶业就是一次因缘呢，就是转生到这个地方。那么如今呢，已经感受到这样的这个善恶业的这个果报。当他说这样的这个寄送的时候呢，他还没有明白。后来呢，他就进行解释进行解释说呢，我曾经呢就是在转生到一个这个村落里面的这个适合就天天的是白天呢就开始这个杀生，然后呢就是来到这个嘎达阳的尊者，嘎达阳的尊者呢就是要求我让这个晚上呢就是不要这个杀生，就是疏持这个清净的戒律。当时我已经这个答应了就是白日呢就损害他人的命，就是晚上呢疏持这个清净的戒律，而且呢就是疏持这种就行持善法。那么这个因缘呢，我今天呢就是转生到这样的这个孤独地狱里面就是转生到这样的一个孤独地狱里面，就是白天呢就是在炽热的铁石里面就是感受痛苦，到了晚上的时候呢就是身居无量宫殿当中有4名天女呢，就是进行供养这个诚实就是感受这个
个无量无边的这个快乐。所以我们有时候像那个这个人间呢，就是现在也跟这个孤独地狱比较相同的过报。我遇到一个病人，他白天的时候呢，就是身上什么病都没有，就是特别健康，就是很快乐的。一到了晚上的时候呢，又做噩梦，又开始这个痛啊，就是一直这个辗转反侧，就叫苦连天，就是特别这个难受，就是也是这样的。我就估计肯定是这个人呢，就是也可能跟这个业力呢就是相同的。还有一个病人的话呢，他是上午呢就是心情很好的，就各方面可以；到了下午的时候呢，就是心情烦躁，身体不好，感到就是特别恐惧啊，就是。所以我们在这个实践当中呢，如果你用你的智慧、你的这种思维去慢慢分析的时候呢，在我们这个身边，不管是在外面的这个环境，或者我们身边自身上面的话，有很多善和恶的这个过报呢，就是不断都在这个出现循环啊。可是我们不懂因果的人呢，就是很多都不相信，就是觉得这是一个偶然发生的，绝不可能的，就是都有一种这个因缘呢，都有一种这个因缘。所以这些方面呢，就是我想应该就是尽量的，就是大家都是要想到，就是不能做这个恶事。一做恶事的话，那就是这个成熟过报，那就是特别可怕的。所以我们懂得这个道理以后呢，就真正是这个教育啊，就是说给别人，这是最重要的啊。佛陀的这个教育的话呢，其实佛陀所真理下面的这些眷属呢，把这种精神传导，这就是佛教，这就是佛陀的教育。我们也是应该是这样的，一个是自己好好修行，然后尽量的把这种精神就传递给别人。好像《夫子合集经》里面讲的吧，就是说是什么这个莫作非法，修行善行啊，就是莫作非法，修行善行，也劝他人亲行众善啊，也劝他人亲行众善就是自己不要做这个坏事啊，不要做这个恶事，一定要就是行持善法。而且这样的自己行持善法的精神行为的话呢，尽量的劝这个身边的这个有缘的人呢，就是让他们就是行持这个众善啊，就着莫做众善奉行，这就是真正的这个佛教的教义和精神所在。所谓的十善业呢，也就是说这实际行动当中端出10种不善业，奉行呢就是对治恶业的一种这个善法啊，大家应该知道。那么下面呢就是讲的那个十种这个善业是到底是什么样呢？3种圣善业是就是首先是不杀生啊，就不杀生呢，其实是断除这个杀生，爱护这个生命然后放生啊，就是什么这个吃素啊，就是等等，就是这些，然后不屠刀啊，就不屠刀的话呢，就是断除不逾矩，慷慨布施，上供下施啊，有财物呢就是尽量就是供养啊，布施啊，而且这个供养布施的时候也不要就是有很多的这个献呀信，就是有些人就是做那个什么，就是到佛堂里面或者在那里供养的时候都是比如说1000块钱，就是全部都是大牌一样的，就这样了，这样供养。在一个到佛堂里面去，那个在功德箱上面，就全部把钱全是先这样翻开，他自己心里舒服吧。不是，然后不邪淫呢，就是断除这个邪淫啊，就是持戒，就数次清净戒律啊，就身心清洁，如理如法，就是这个是这个不邪淫。然后10种这个欲善业，4种欲善业呢，就是不妄语，不妄语是断除妄语，说地势语、真知语、正视语这些的。不良色呢，断除这个逆见语，化解怨恨啊，就是调节一些不和就和睦相处啊。不恶语，不恶语是断除这个恶语，说一些这个语耳语啊，就是说一些语耳语、如何语，这个什么这个还有挑损语啊，就是等等。然后不绮语呢，就是禁止绮语，尽量的这个精进念诵。就是一些经常就有一些就乱七八糟的一些语言呢，就是放弃，
就我看很多修行人呢，就是有意义的，对弘法利生和自己修行有关的话呀，这个可以这个说啊，就是该说的应该是这个可以说。然后呢，就平时的是要吃咒语啊，就是念诵啊，或者背诵啊，就是修行啊，就这个很重要的。我看有些道友背诵还是很好的，他们肯定下了很大的功夫。平时的是可能没有说其余的时间，不然的话呢，背这么多论点是不可能的，就是而且背的也是特别熟。前两天他们昨天还是什么呀？就是乔觉宝宗的，我觉得背得很好，后来他们就觉得好像背得有点不好，就是中间就是稍微断了一个，然后下来过后都是好几个都哭了，就是我说是为什么哭了？后来说是没有背好，耽误你的时间。其实背得很好的，就很多人，我们以前也是背诵过，就是背诵以后的话呢，就背完了以后就没有背完之前就是压力很大的，然后背完了以后的话呢，啊就当天的是睡得特别好，哎呀，就心里特别放松，很快乐的那种感觉。所以我看我们这里很多道友啊，比如说像那个中论啊，还有那个乔觉宝宗论啊，还有一些其他的这个入心论啊，全部没有说完啊，就是不是这个所以很多论点的已经背了，下了肯定很长时间的这个功夫啊，就如果没有下功夫的话呢，可能除了极个别的人以外，就不是那么容易，就是确实很好。就我都在听的过程当中啊，这些人既然下功夫这样背了的话呢，那背的过程当中肯定他们会这个思维他的发言，那这样以后在一生当中啊，有些可能背了就忘了也有，但是呢，就是一般来讲，就是他的这个影响就是特别深的啊。就我的以前在20年前的有些背过的论点跟没有背过的论点完全是不相同的。背过的论点虽然现在吧词不一定是原原本本的让这个记得下来，但是内容的话呢，基本上就是影响很这个深的。现在稍微就是再看一下，就马上就是又这个出现在脑海里面，就是所以闻思修行是应该我们最快乐的这个事情。然后四种这个义不善三种义善业呢，无贪啊，就是断除这个贪心。断除贪心、满怀摄心啊，就是什么这个知足心啊、少欲心啊，就是这些。然后这个无害心，无害心的话呢，断绝这个害心，修这个饶益心啊，就是慈心啊、悲心啊、菩提心啊，还有这个无邪见。无邪见呢，就是起理这个起理邪见；一者呢，就是真见空心见呐、因果真见呐，还有平等这个观啊等等，就是这些。13页的这个13页的异俗国转生在相应的三区当中啊，就是我们前面讲的这个相反的。然后同心等六国呢，生生世世的喜欢呢，就是心持善业，并且呢，这个三句也是真正日上啊。其实心持善法的人呢，就是他就很容易这个心善的，就是心就怎么说啊，就是有一种根基比较善的话，那就是很容易的。然后甘肃等六国呢，断除这个杀生，就是常熟少品，不屠刀呢，甘德呢，就是居住殊用，无有这个道地啊，就无有这个远地。断除邪淫呢，就是夫妻美满，就是远地啊，就是嫌少。断除妄语啊，就断除妄语呢，这个受到众人的称赞爱戴；断除逆见语，受到了眷属和仆人的恭敬心；断除恶语，很少听到悦耳的语言；断除绮语呢，语言有威力，就是可信力；然后断除这种贪心的话呢，就是做任何一件事情如愿以偿；断除害心呢，就是远离一些别人的这个就是什么这个损恼啊。还有这个这个损害等等。然后断除邪见呢，就是相续当中经常也是升起3秒，就是之间。然后这样的那个就是增上果啊，增上果呢，陈述在也是跟前面一样的外境上啊，就与前面十波三业的果报恰恰相反，具足圆满的功德啊。其实这个做善业以后，就是一切都是得这个吉祥的；做恶业的话呢，一切都是不吉祥。就是这不仅是我们这个佛教当中，我看其他的一些宗教也在这个强调，就是像《易经》里面的话呢，积善治家必有余庆呢，就是他也是就是积这个三法的这个人的话呢，就是他带来就是很多的这种祝福。还有一些像那个道教的什么这个《太上感应篇》里面呢也说了，说是什么这个人人行善
这个上天财之于父啊，就是赐之于父啊，出之于父。如果我们认这个心慈善法的话呢，就是上天呢，就是这个上帝的就是上天的话呢，就是他们也是给你赐予这个吉祥和快乐啊，就赐予吉祥和快乐。所以呢，我们这个心慈善法以后的话呢，就是整个这个环境也好，护法神也好，天人也好，还有诸位的这个人啊，就是对你呢，就是创造很多很多的快乐的这个因缘。而你心慈恶业的话呢，周围的很多这个人和非人，包括一些环境的话呢，对你带来就是不吉祥的一些这个因缘啊。就所以呢，心慈善法对我们人来讲是确实很重要的。但是我经常觉得呢，可能就是对好人来讲呢，就是稍微给他开导开导就很容易的；对恶人来讲呢，其实怎么样开导也是不一定。我很喜欢的有一个这个《真法念处经》里面有一个偈颂啊，就是说是善人行善也，恶人行善难啊。就是善人呢心慈善法是很容易的，恶人呢就是心慈善法是很难的。恶人造恶也，善人作恶难啊。就是恶人造恶呢就是很容易的，恶人造恶是很容易的，而善人呢就是作恶呢就是很难的。啊，真正有一个善根的让他作恶业、犯戒律、杀生的话呢，你怎么样劝他也是他可能不会做的。如果是一个恶人的话呢，让他喝酒、抽烟，做坏事的话呢，只要旁边稍微给他指点指点就可以了，就不用什么，就是今天有什么这个恶事要做的话呢，看他的脸色都马上变正了。如果是一个善人根基比较好的话呢，一说善法的时候呢，他有这种这个精进力啊。就是会配合你的，会跟着你这个说话的。如果他的这个善根就是比较丰厚的话呢，那么你让他做恶业就很难的。就是所以我们这个其实人的这种因缘的它还是不同的，确实不同的。然后这个适用果呢所做的人和善业都会突飞猛进的开始这个增长啊，就福德呢就是连续不断的会这个涌现，就是这也是我们现在很多人的这个有些人是就无情当中呢就是什么都很顺利。我看到有些这个包括有些读书的这个学生的话呢，他们的一些这个可能前世的业力不同吧，业力不同，有些呢就是考试也好，做什么事情都是特别顺，平时成绩不是很好的，但是到了那个考试的时候呢，就什么事情都是特别顺利。有些人呢，平时也很精进的，智慧也很不错的，可是呢，就是经常是不顺的，家庭也不顺，什么都不顺，就这个是跟前世有一定的关系。所以业因果的这种增减呢，这确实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好好的这个该修的该修，该观想的应该这个观想，这样以后呢，逐渐你的这个善恶因果的间接就是得以这个坚固的话呢，那么就是做什么事情呢，心慈善法就很容易的啊。如果这个间接动摇不定的话，那恐怕是你今天得到的再高的观点、再上的巧觉对你的相续呢不一定有这个永恒性的、长期性的作用。所以呢，大家对取舍因果的这种这个理论和一些实际修持呢，应该值得重视。谢谢。Bandara